好，接下来我们这支影片就简单介绍如何安装微软的 SQL Server。首先我们一样是打开浏览器，那这边我们直接搜寻 Microsoft SQL Server 就可以了。好，这边我们就选第二个连结，那这个连结也是 Microsoft 的官网，那它是中文版的。OK， 这边我们直接点选立即试用。好，这边我们会看到非常多的 SQL Server 的版本，我们往下看，这里呢我们下载免费的专业版本就好。在这边我们会下载开发人员的版本。SQL Server Developer 是一个功能完整的免费版本，它授权于非生产环境内的开发与测试资料库，那我们就直接点选立即下载。好，下载完成之后，我们就开启我们的下载目录。好，那这边一样，我们就是对安装档按右键，然后以系统管理员的身份来执行，让它有一个最大的安装权限。这边我们就点选自定，那在媒体位置这边我们就不去改动它，直接点选安装。好，接下来它会跳出 SQL Server 安装的一个流程。那第一个呢，我们先点选系统主态检查。那这边呢，这个安装工具就会自动帮我们检查我们的电脑适不适合安装。我们按显示详细资料，会看到呢，这边我们都是绿色的勾勾，这台电脑是可以正常安装的。那我们就按确定。好，接下来我们就可以到第二个安装的页签。这里我们就选第一个新增 SQL Server 独立安装。好，这边第一个画面呢，它是跳出了 Microsoft Update 的提示，那它建议我们勾选由 Microsoft Update 来检查 SQL Server 的更新。我们勾选之后就可以按下一步。好，那下一步的这个检查呢，我们看到有一个警示的讯息是 Windows 防火墙，我们看一下内容。他这边提醒呢，请确定已经开启适当的连接埠。那这边讲的是SQL Server 它是透过1433 PO 来做连线，那这个不影响我们目前的安装，之后我们再去做设定就可以了。那我们就先点下一步。接下来是产品的精要，我们这边就使用 Developer 的免费版本，按下一步就好。接下来是软体授权，这边也是直接勾选我接受软体授权条款就好。好，接下来是执行个体功能的一个安装，这里我们可以勾选资料库引擎服务，那剩下的功能呢就是看有用到什么，那我们就可以来进行勾选。那这边我先进行一个基本的勾选。这个全文检索和语义的截取，这个勾选起来的话，我们就可以针对我们 SQL Server 资料的内容去做全文的检索。那因为它比较占空间，也比较耗资源一点，所以这边我就先不勾选。好，勾选完之后，我们就可以按下一步。这边我们就选择预设的执行个体就好。好，这边的话是我们 SQL Server 它要执行的一个执行的账户跟全序跟程序。在 SQL Server Agent 这边呢、我们这边的目前启动类型是手动，我们把它改成自动。我们的电脑只要一开机呢，它就会自动帮我们把这个 SQL Agent 的服务给叫起。其他的服务呢，我们就先让它维持预设的设定就好。那验证模式的部分，我们选择混合模式。那混合模式它会有一个 SA 的一个账号。那我们这边就输入一个简单的密码就好。
SQL Server 的管理员，我们这边就可以直接选择加入目前使用者。好，那么就下一步。那这里的话也是一样，我们都选择直接加入目前的使用者就好。这边也是下一步。好，到这边为止呢，我们的设定都已经完成了。检查没有问题之后呢，我们就可以直接按安装。好，那安装到这边呢，我们就已经完成了 SQL Server 的安装。这边按关闭。好，那我们接下来要去做 SQL Server 的主态设定。这边我们来找一下 SQL Server 的安装的目录。好，在这边我们会看到有一个 SQL Server 2019设定管理员，我们点选它。OK。在这边，我们找一下 SQL Server 的网络主态设定。这边有一个 NS SQL Server 的通讯协定。好，那我们这边可以看到，它有一个 TCP/IP 是已停用的状态。那这边呢，我们要将它启用。OK， 启用了之后呢，它刚刚有提示一个讯息，我们必须要将 NS SQL Server 这个服务呢去做一个重启，它才会生效。那我们这边呢，可以直接搜寻服务。好，在这个服务里面呢，我们就可以来寻找有 NS SQL Server。OK， 在这边 SQL Server。NS SQL Server， 那我们就把这个服务呢直接按重新启动。好，那我们的 SQL Server 服务呢就已经重新启动了。那我们也可以看到，我们刚刚这个 SQL Server Agent 呢，它目前也是自动执行的状态。那接下来呢，我们要安装 SQL Server 的管理工具。好，那点选了之后呢，我们会打开官网的一个连结。那在这边呢，我们就可以下载我们 SSNS 的管理工具。好，那这个管理工具它是免费下载的。好，那我们这边已经完成下载。那我们一样呢，就把我们的管理工具呢，准备来进行一个安装。一样针对我们的管理工具呢，点选滑鼠的右键，以系统管理员身份来执行。好，那这边的位置呢，我们就不去改动它，我们就直接进行安装即可。好，到这边我们已经完成了 SSNS 的安装。那我们在这边呢，就来找我们刚刚安装的管理工具。好，打开管理工具了之后呢，我们就可以来跟资料库来进行连线。
那这边它预设是选择 Windows 验证，这里我们可以把它改成 SQL Server 验证。那这边的登录账号呢，就会是刚刚安装的时候提到的 SA， 密码就是刚刚我们设定的。OK， 这边可以看到呢，我们已经顺利的连入。那到这边为止呢，就证明我们 SQL Server 的安装呢是没有问题的，也可以顺利的使用 SA 账号来连入我们的资料库。那 SQL Server 的安装呢，就到这边为止，谢谢。